大家好，我是对对。今天我们来填个坑，给大家讲一讲芬兰的另一种蓝莓派的做法。今天还会做一个自制的香草酱，配起来吃正合适。详细的配方我放在了视频的末尾，记得看到最后哦。之前我做过的蓝莓派长这个样子，酥软的饼干一样的派皮，内馅加入了酸奶油，吃起来酸甜细腻，质地很软。今天做的另一种蓝莓派就长得不太一样了。超级简单的配方是芬兰人家里最常做的甜点。这套蓝莓派的起点是来自芬兰家人的热情投喂。芬兰人家里大都有几个大冰柜，专门储存各种浆果。这不，我们也沾了光，收到了今年夏天刚刚从森林里采摘的蓝莓、树莓和草莓。最近吃了很多树莓奶昔、燕麦粥配蓝莓，琢磨着可以再做一个蓝莓派。这个配方非常的简单，绝对一次就能成功。我们先准备300毫升的低筋面粉，加入100毫升的燕麦片，燕麦片能够丰富口感，吃起来还有一股燕麦的谷物香味。接下来放100毫升的白糖，1茶匙泡打粉作为膨大剂，再放1汤匙香草糖，给派皮增加基础的香味。最后放入100克融化的黄油。把这些材料搅拌均匀，很容易就能混合出这样沙沙的油酥一样的质感。取出150毫升作为最后撒在表面的酥粒。你看，这个配方连派底和酥粒都可以一步完成，简直就是懒人的福音。在余下的干料里加入2个鸡蛋，100毫升牛奶，搅拌成质地均匀的面糊。这一步注意不要过度搅拌，让面糊起筋，只要搅拌均匀即可。准备一个烤盘，铺上烘焙纸。我用的烤盘大概9寸大小，芬兰人会直接放在烤箱尺寸的大烤盘里。如果你准备烤个那么大的，那记得把所有材料翻个倍。把面糊平铺到烤盘上，撒上新鲜的或冰冻的浆果。我用了蓝莓和树莓，多撒一些香果，酸酸甜甜的更好吃。最后撒上之前准备好的酥粒，烤箱预热200摄氏度，烤至20到25分钟。在等待的时候，我们来做一个快手又美味的香草酱做搭配。小锅里倒入300毫升牛奶，加入2茶匙香草糖，1茶匙香草精，这都是为了增加香草的香味。再打个鸡蛋，加1汤匙土豆淀粉，换成玉米淀粉也没什么问题。这里你可以根据体重再添加1-2勺糖来调整甜味。混合均匀后，一边小火加热，一边搅拌，很快就可以看到香草酱的质地变得粘稠厚重起来。盛出来放凉待用。我之后又过了一次筛，添加了1勺牛奶来调节浓稠度。蓝莓派出炉啦！这个蓝莓派温热的时候最好吃，派皮吃起来是略显结实的蛋糕口感，隐约有燕麦的香味。蓝莓和树莓烤到爆浆，像是抹了一层厚厚的果酱。最上面的酥粒吃起来是沙沙酥酥的口感，配上丝滑细腻的香草酱，好吃的让人想象不到制作过程竟然这么简单。
谢谢收看，还请点赞关注一键三连，我是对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